你怎么来了？我去送你吧，东西这么多，也挺不方便的。玄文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二叔，你来干什么呀？昨晚叔叔跟我说，他今天要去留守儿童之家，我来帮忙给他拿东西啊。哦，没关系，二叔。 这么点东西，一台车就装得下了。那就委屈你了，要当司机了。啊？凯怀，你的这些东西都够吗？应该够了吧，蜡笔、水彩笔，还有他们玩的。还有个球。这不陪他们玩吗？ 他们发照片过来了，我看看。那天那几只兔子，别说马上就会死呢，现在都这么大了。好可爱啊，长得好好看啊。玄门，怎么了？二叔，开的有点累了，要不你来开一会儿吧？哦，好。 开怀，你知道吗？我这辆车啊，除了你以外，就没有其他人坐过副驾驶。我这不是怕你太累了，开车睡着不安全吗？哎，等你再有空的时候，我们再回到湖边，去看看兔子吧。行，下次再去喂他们吃胡萝卜。好。这相机里怎么回事？ 我亲手改的项目书，竟然不给过，简直是瞎！我是想问问你，你想问我？ 是真的被这个项目书打动，还是单纯想追你而已？我知道这么想有点自作多情，但是还记得那天吗？我陪你去留守儿童之家的那一天，我很认真地跟孩子们相处，我也看到了孩子们迫切的需要，所以不管有没有你的项目书，我都会赞助他们。 是因为你，但不是为了你。如果一会儿你没什么事儿，又特别想谢谢我的话，一块儿吃饭吧。 两位慢用，谢谢啊。能再一次这样和你面对面吃饭，感觉真好。开怀，你知道吗？以前这个照烧鸡啊，我跟戴夫还尝试着学过呢。你们俩还要做饭啊？留学的时候，我们俩啊就尝试着做全世界各式各样的料理。 结果后来有一次啊，因为油烟太大，我们屋子的报警器都响了。带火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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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带
天有点凉了，来，来打气球啊！好了，不客气啊。外套你先披上，我去取车，你在这等我。你喜欢这个吗？我喜欢，我知道。哎，我想要里面那个。
妆真的挺好看的。哎，过了。哎呀，你回来也过了。来，老板，这个。哎，那个。开怀，这些都是送你的。其实那天抓娃娃，我作弊了。事情都过去这么久了，你其实可以不用说的。因为我不想再骗你。今天谢谢你啊，那我先进去了。这是我家，走吧。我去准备吃的，你随便走走。这不是上次在王府库房里看到的那些东西吗？可惜之前都没怎么仔细看过。在王府的时候，推断他的内心缺乏安全感，对人有距离，果然没错。这个家伙还真是个傲娇鬼，从小到大的表情都没变过。这不是上次和我抓的那些娃娃吗？怎么放在这里啊？也太格格不入了。那，快，尝尝我的手艺。怎么样？好吃吗？那今天就不算太早。我记得你以前在王府，面都煮不明白，怎么现在还会煎牛排了？
以前老是你给我炖鸡汤，上次煮面那叫一个大灾难。所以后来我就想，倒不如自己去学一下厨艺，讨得你的欢心。可惜连饭都没做成就。这不，今天还是有机会，也给你做上了一顿饭。其实，我总觉得咱们认识挺久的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直到今天，才认识真正的你。现在没有王府了，我不是王爷，你也不是王妃，我们就只是两个陌生人而已。所以，让我们重新认识彼此吧。你好，我叫朱轩文。罗开怀。开怀，你知道吗？认识你之后，我学会了好多东西。认识我之后？认识你以前呢，我是一个孤僻、冷漠的人。但是只有你，无论我怎么抗拒、排斥，你都不曾离开过。你就像是一个像什么？强力胶女孩，就是那种粘上了就撕不下来的那种。这是什么形容啊？但也正是因为这样，我开始学会接纳这个世界，去聆听别人的心。其实，我觉得你也不是真正的孤僻和冷漠，你只是缺乏安全感，不善于主动表达，把自己封锁在自己的世界。其实你渴望爱与被爱，所以才会那么敏感吧。其实很久以前，你早就看穿我了吧？很久以前，不是才几个月吗？我是有想过跟你坦白的，就是在甜品店的那天，我听到了你和桃子的谈话，我听到了那天你跟他说，要是我治好了朱轩文了，我就会离开他。然后当时我就想，既然是这样的话，我就继续骗他吧。对不起，我是个胆小鬼。
说前面星空多辽阔，不用再牵手，我也情愿跟你走，不要再孤单，我们相遇的时间刚好路过你身边。你不用再说天气多好多明媚，不用找借口，我也想给你问候，不要再逗留，我们走失的时间路口，我在事情过去了，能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再追你一次。以朱宣文的身份，这事情神奇迹逃不过，是相爱的印记，相依在你的世界里温柔熟悉，有了你是最好的宿时间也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要不我送你吧？不用了，我。喂。哎，外女儿啊，小区停电了，天儿太热，我已经随便找了个小旅馆住下了。要不你今晚去桃子那儿住？这么晚了，桃子估计也睡了吧？要不你今晚就在我家将就一下。啊？我有客房。那个，你家有吹风机吗？有啊，我去给你拿啊。嗯。你没事吧？我看看。好。你这个伤，这伤怎么了？怎么弄的呀？肯定很疼吧？啊，这伤小时候摔跤摔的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没什么事儿了。你怎么了？啊，没事，我去给你拿那个鼓风。吹风机。
次机会，让我再追你一次，以朱宣文的身份。随便准备了一些早餐，希望能让你有个好心情。这么丰富还叫随便啊？也不知道他吃了没有。朱宣文，朱宣文，宣文，朱宣文。宣文，朱宣文，不在啊！朱宣文，许愿，对着烟花许愿最灵了，快！我朱宣文，愿开怀长留身侧，两情相悦。我罗开怀，愿宣文早日康复，走出情境。从现在起，欢盼王照顾你，只要你要，只要我有，此诺无期。我们就别失落，简简单单，默默落落，不打扰你了。不值得被看破，越来越多欢乐，都像是在远离我，快结束下一个。蹉跎，想得到的太多，不打扰你了，就不应该看我，要是还会记得，看到了你的不舍，我们就别失落。简单的，默默落落。
快结束下一刻。朱轩文，想得到的朱轩文，朱总，我们现在这个项目呢基本上是差不多了，已经准备就绪了，然后最后的话是需要乙方在这几天内把项目相关的手续发送过来的。大家呢最近也都是比较辛苦的在做这个事情，都是紧锣密鼓的，您在那边的话呢也可以放心。行啊。具体上我们起来了，你有看到早餐吧？三明治里的煎蛋是你最喜欢的五分熟。对了，我没有给你泡咖啡，早上喝燕麦粥还是好一点。就是哦，你的衣服我拿去洗了，给你买了两件新的，应该一会儿就到了。那个，我先开会，一会儿开完了我们去一趟留守儿童学校。继续。好，你放心，朱董。一切按计划行事，事情进展得很顺利。朱轩文，我有事要问你。昨天晚上说的话还算数吗？哪句话？我们重新开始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可以继续追求你了，是吗？我的意思是。我答应做你女朋友。念。干嘛？恭喜你啦！朱董真有福气啊！朱董威武！你在开会啊？我。百年好合。我刚才就告诉你了。什么呀，都被看到了。散会。